会长，你真的很妙，真的很妙，跟妙妙妙一样妙，真的。虽然你常常因为拉屎而迟到，很多屎尿，常迟到，很会流汗，害人家跌倒，很不正经，但你一直是我们的开心果。有你在，系会常常充满着欢乐的气氛。虽然你表面上好像甩甩、吊儿郎当，但其实我们都知道，你也有认真的时候。从迎新的队服的时候，我就发现，其实你也是很认真的。在系会中，你常常能做整合，提出有效的意见，把问题归纳，把事情归纳好。你的论点、你的看法，常常都是有效的。总之，皮卡丘已经成为经典中的经典。谢谢你。这学期的皮卡丘不对，谢谢你这学期的付出，谢谢我的公关长张义杰。